贴出与猫哥的 LINE 对话截图，被害人问何时可以收到货品，对方却完全没有回应。刑事局破获一起 PS5 诈骗案，一名昵称猫哥的张姓男子宣称有大量便宜的热门游戏主机 PS5， 诱使民众进行投资转售，但到了交货时间，张男却借故拖延。首先呢，他在各大 LINE 群组上面跟大家说他有便宜的 PS5 的货源，也就是说他有15800这个原价的 PS5 可以卖出，那现在 PS5 的市价是25000，所以他是低于市价在卖，所以就很多人跟他采购，跟他并购。那一开始呢，他有正常出货之后呢，他所以就很多人跟他订，可是后来他已经没有货可以出了，所以呢，他就跟一些消费者说，你的15800放在我这边，然后你的机器不要拿，我每一台用市价卖出去，然后我卖出去每一台都可以，我卖出去的利息，卖出去的利润我们就可以对分，比如说一台卖出去可以多赚6000块，那我们就可以对分3000，所以你的本金跟机器都不要拿，然后我可以不定期的分利润给你，所以就是变成他的庞氏骗局这样子吸金。就到最后呢，就有一些被害人说，那我的机器也没有拿到，不然你退款给我好了，否则我要去报案。他为了要拖延，不要让被害人去报案，就叫新买家把货款汇给旧的买家，这样导致旧的买家账户被冻结。那本案呢，它涉及3种诈骗手法，被害人数50多人以上，受骗金额大约700多万，其中最多的是442万。九大队于16平台分析发现，近期发生多起PS 游戏机台诈欺案，其手法是利用 PS 游戏主机炙手可热，全台缺货疯抢心态。于各 LINE 公共群组及网友间贴文表示，有 PS 游戏主机便宜货源管道，初期向少数人正常出货，建立买家信心，进而大量订购。一方面又扬声表示，可向其投资 PS5 主机，约定本金保留，由其代为操作，可享持续分润等类庞氏骗局，进而吸取大笔投资及购买金额，事后却以各种理由推脱、拖延，甚至失联，致被害人惊觉受骗后，分组自救会，并至各地警察机关报案，遂由本大队予以侦办。案经本大队调阅相关资料分析追查，辅以被害人提供之相关情资，掌握本案犯行为张某，于近期报请台湾台北地方检察署指挥侦办，持拘票、搜索票前往台北市中正区一带，弃获张贤归案，并查扣作案手机。本案初步清查，被害人逾50名，诈骗金额逾新台币700万元。为人有大批被害民众尚待清查中，全案经询问后，依违反刑法诈欺罪、银行法等罪嫌，已请台湾台北地方警察署侦办。刑事警察局呼吁民众购买网购商品，应询商誉良好、正统管道之卖场平台，若有价格异常便宜之商品，更应提高警觉，切勿贪图便宜而落入诈骗陷阱。刑事局表示，初估有50多人受害，投入金额高达700万元以上。目前该案仍有大批被害民众有待清查，全案依诈欺银行法已请台北地检署侦办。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。